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龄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猫款选品也有套路，被成功验证过的16种方式啊。查看亚马逊的 Bestseller 页面可以了解当下的流行产品，他们将此页面分为5类，分别是畅销产品，基于销量的最受欢迎产品，热销品，过去24小时内销量最大产品，最受欢迎产品，最常添加到 wish list 和 registries 的产品，新产品，畅销的新品和未来版本礼品创意，最受欢迎的礼品订购。这些页面将为你不断提供最新的产品信息和创意。除了上述巨头，你还可以参考其他市场，如 eBay、 Etsy。 七，通过全球在线趋势网站了解市场动态。对于电商卖家来说，了解和掌握世界不同地区的趋势肯定会有所帮助，特别是当你针对的是你所在国家地区以外的客户时。最实用的趋势网站之一是 Trend Hunter， 该网站提供了每个市场的产品排名图表，按每日、每周和每月更新，比如时尚、科技、家居领域等日益月新的产品。另外， Trend Hunter 还可以分析数十万个产品想法，并提炼出有价值的客户见解报告。换句话说，他们已经为你做了调研，你也可以参考的其他趋势点网站，例如 Springwise、 Trend Spotting Market Research、 Trend Watching。 八，永远不要错过社交论坛网站 Reddit， 是国外规模及活跃度都排名前列的网站之一，在这里人们可以讨论任何话题，因此它也是你找到产品创意的绝佳资源。 Reddit 内部有许多子社区，有助于寻找产品创意的是 Buy It For Life 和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你肯定会对这些子社区上的见解感到惊讶。 Buy It For Life 拥有 56.5 万用户，他们在该网站讨论耐用高品质的产品，人们不仅分享他们喜欢的商品，还会寻求他人建议。如果你的产品满足这些要求，你至少会在这个网站中颇受欢迎。此外，如果你心中有一个特定的利基，你可以通过帖子中的讨论了解更多信息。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是另一个有趣的社区，在这里你能受到世界各地最具创意产品的启发，例如下图这只散发着新签署离婚协议气味的蜡烛，因其幽默的创意在这个社区走红。其实该产品并不特别，但短标语内容已经实现了宣传效果。在这里发现产品创意并应用于你的产品，不失为一个好去处。九，那些关注市场当地的社区活动，还记得当时唐纳德·特朗普参加总统大选吗？为了反对他当总统，许多印有特朗普图像的印刷品经制作并流行开来，特朗普卫生纸就是一个例子。你市场所在的社区会发生各种事情，每一件都是你创造和销售紧跟潮流产品的机会。十，打破地理界限，一个永远行之有效的方法就是把其他国家流行的产品引进到你的所在平台。人们喜欢独特且具异域风情的产品，来自其他大陆的异域产品会让客户感受到一种新的文化和生活方式。如果你的产品与众不同，很有可能你会所向披靡。十一，服务你所在的粉丝俱乐部或社区。如果你是某个粉丝俱乐部的成员，为什么不开始在社区内销售一些产品呢？如果你对一个市场有深刻的了解，那么为这个市场服务会更容易。网上动漫商品品牌 Nameprinted 的创始人 Mark 在这方面就做得很好，他成功地为那些像他一样喜欢火影忍者、海贼王和龙珠的动漫迷推销动漫商品，最终他成为了最成功的 Shopify 店主之一。12，跟随权威专家。跟随电商领域的权威专家，能让你不需要花太多时间调研就获得有价值的见解，如 BigThing、 Shopify、 BigCommerce 的。这些大公司可能是电子商务平台提供商，也可以是拥有大量用户的 APP 开发商。凭借其手中拥有的真实数据，他们的年度趋势产品报告值得卖家信赖，富有价值，能帮你找到一个完美的销售产品。13，利用产品评价找到产品创意的一个明智之举就是阅读买家评论。买家通常会在两种情况下留下评论，糟糕的经历或极好的体验，你可以从两种情况中学到很多。
由于体验不佳，客户会留下差评。在筛选出所有不良词语或客户评论中的愤怒之词后，你可以看到他们不满意背后的真正问题。你应该考虑如何解决产品问题。在某些情况下，客户甚至会告诉卖家应该采取哪些改进措施以解决问题。一分钱不花，又可以从他人身上学到东西，这不是很棒吗？对于好评，你应该深入分析，找到是什么原因让用户获得意想不到的体验，并将其应用在其他产品上。如果你打算销售常用产品，又有很多竞争对手，这种策略非常有用。通过收集好评和差评，进行必要的改进，你就能建立自己的竞争优势并赢得市场。跳出固有的思维模式14，不一定要卖实物产品，不要局限自己。实际上，数字产品在电商领域中非常普遍，它们可以是可下载或可流式传输的软件、MP3、视频文件等。由于成本低廉，数字产品绝对值得你考虑，至少你不必担心他们的库存或运输成本。 NoSales 销售数码产品极为成功的例子，他们位于乐业设计软件和硬件音频工具。如果你能够像 NoSales 的店主一样制造技术工具，那么你应该考虑出售这些产品。15，使最普通的产品与众不同，这招非常经典但始终有效。让我们来看看 Destination Towels。他们出售的是沙滩巾这种十分常用的产品，但由于其销售方式新颖，使他们的沙滩巾成为了融合世界各地旅游景点的艺术品，每个人看到都想买一条。16，怀疑不一定是件坏事，人们购物不仅是为了产品的实际用途，也在于其无形的价值。有时我们买东西只是为了娱乐，所以即使你的想法看起来很疯狂，也不要马上否定自己。比如 Custom 的自动马桶夜灯，它可以在晚上照亮你的马桶，虽然这看起来很奇怪，但它在亚马逊上颇受好评。总而言之，发现产品创意并非一蹴而就，有时需要数周或数月的时间才能确定你想要销售的产品，但你投入的时间和精力越多，你得到的结果就越好。我们建议你结合以上列出的多种方式来找到自己的产品创意。更加详细的选品介绍可查看视频《跨境电商选品决胜策略及实操技巧》，特别声明未经许可同意，任何个人或组织不得复制、转载或以其他方式使用本站内容。转载请联系 editor@sifnews.com。